我是刚刚列车长的白心。11月19分，11月19分。5月15号。十一点零三分，收牌的是412次树林发车，九号方向台东的天佑2006年天佑2005普悠玛直角号，以及217次花莲发车，九北回香港树林的车往普悠玛，天佑33天佑33，一个是4分开，一个是9分开啊。11点20分，开往罗东，宜兰瑞芳台北，77次区间车。等一下呢，4177哦，这才是4177哦，那它变4177的1579，啊，欢迎发车就没任何数字，啊，好了，那就变4177啊，如果小明马掌门都点不到就了。第二次的啊，就哦，对呀，错位，哦，交 APP 之前啊，他们在交 APP 之前。我刚喜欢骗个马掌门，都叫我们老卷，这普悠玛之前啊，在花莲站呢、啊。如果你喜欢我的片，跟爸爸咱们都叫我们打转。1:05，准备开车。第二次树林发车，叫花东银行台东。的天佑2006天佑2005普悠玛直角号，在欢迎站关闭车门，我们处理好，再见，拜拜。好，今天 PP 直角号进站，然后等这台进场进那个车站，然后这台不用往哪里开。拜拜，落下面了吗？咱们走走，见不到见面。你们1051。301花莲的 PP。啊，西二时代，换站十六，这个落下面了吗？咱们走走，见不到见面。刚刚就是要见，拜拜。301的 PP 之前啊，看花莲，到南洋会先看花莲，谢谢各位，再见，拜拜。啊，就这样，拜拜。好，等我查一下啊，301分。301是台南发车前花南回线看花莲的 PP 之前啊、哦。沿途停靠台南岡山新左营高雄凤山屏东潮州枋寮大武太麻里资本台东玉里瑞穗花莲301次 PP 这样，然后12次普悠玛这样站花莲站10里。